非常佩服佑真哈，以那么三名家商才高二，准备升高三，那么就参加了当代画艺术的重要的这个参展人哦。那我在这里特别要鼓励佑真，如果将来可以的话，我想也把高师大的艺术学院哦，当作是你未来继续往前深造的这个目标。我们高师大有非常棒的艺术学院，那么其中最招牌的科系就是高师大视觉艺术学系，有大学部有硕士班，那也希望你继续在艺术的领域精进，那么将来以高师大艺术学院跟设计学系为目标，好不好？特别鼓励你，谢谢。